们都要为了这个商品怎么去做促销，我们都要想好多逻辑，必须每次就要花很多的时间，甚至很多额外的费用去搞定这个网站。到了 Cyberbiz 这边就可以解决。希望我们的产品带给他更好的同时，也可以让我们自己一起变得更好。Yomi Better Me， 它是我们的一个 slogan。那我们希望说，在生活中找寻到更好的自己，其实也是跟我们在商品上的表现是一样的。创业维艰嘛，那我的口袋又没有很深。一开始我们会比较朝着像选物跟代理的方式来做，会跟新加坡团队来做合作，是因为我发觉两边的气候跟文化其实很像。新加坡是一个这么热的一个海岛型国家，它比台湾还热还潮湿。这个尿布在新加坡都可以卖得很好，那当然我们台湾也可以卖得很好。我刚回来台湾创业，其实比较心酸的一点是也没有资源，也没人帮我，必须每次就要花很多的时间跟我很多的精力，甚至很多额外的费用去搞定这个网站。我们本来就不是一个科技公司，我们其实是在做 lifestyle 的商品的公司，我们不应该把 team 的时间放在怎么让它网站变得更快更顺这件事情上面。所以我们后来也感谢奇美食品，像我们推荐的 Cyberbiz， 就我觉得它的网站运行的速度很顺，除了版型之外，它其实有很多自定义的功能，可以自己去做，比如说 CSS 的修正啊，或者是一些砍入的一些功能。电商其实在我们每次活动的时候，我们会有什么红配率啊，或者一些任选折扣这个部分，其实是我们目前为止最喜欢用的功能，因为往往我们都要为了这个商品怎么上架，怎么去做促销，我们都要想好多逻辑。到了 Cyberbiz 这边就不用去想了，就是我们只要很专心的把我们的方案、把我们的价格、该宣传的图片做好，就可以解决。去年开始，我们除了电商的经营上面，我们其实也很积极的去拓展实体的通路。品牌官网，它必须搭配了很多的数位广告去做导流。你像我们这种小品牌，我们当然不会有太多的自然流量。透过实体通路这样的合作，它可以反而从产品面回来官网，也透过 Cyberbiz 的官网，我们建置了很多售后服务。所以我们从电商慢慢的透过实体，希望再带回电商。官网要做的事情，经营住自己的会员，然后提供他们比较客制化的订阅的服务。这些东西其实是我们在策略上明年会做的事情。我也很感谢这段时间，其实我们在台湾创业没有很久，也培养出一部分的消费者很支持我们。希望我们的产品带给他更好的同时，也可以让我们自己一起变得更好。我们是Yomi生活，我们在 Cyberbiz 开店。